孩子更认识家乡，台中沙鹿国小利用走读课程，教导学生绘制家乡街景图。无论是沙鹿之艺，还是在地下小吃店家，像是杨桃伯等，全都入画，做得栩栩如生，让小朋友都大赞校外踏查收获满满。翻开立体书，沙鹿之艺瞬间跳出来，超吸睛。为了让孩子更认识家乡，沙鹿国小的学生就利用走读课程，制作了家乡街景图书。实际上走读是以4年级跟5年级为主，那主要走的地区大概就是以学校为中心，那以文化跟商业或者是比较古老的一个行业来做一个介绍，就是等于沙鹿老街。其实沙鹿老街跟一般的老街不大一样，就是已经就是比较现代化了，也没有特别的商店但是让孩子知道这样的历史让学生先背就有的跟要实际走读了去做一个真的结合那包括这一次的展出，让人家很惊艳，就是好几个小朋友有用到立体书的概念，然后也把在地的一些文化跟美食一起融入在这里立体的沙鹿美食转啊转，包含肉圆汤、杨桃伯等店家都做得惟妙惟肖，小朋友看得目不转睛。还有纸卡往下一拉，牛排、丸子汤历历在目，这些都是小朋友经过踏查记录下来的在地小吃和私房景点，让他们都大赞校外踏查收获满满。有沙鹿之艺，有王甲咖啡、出咖啡、三茶一生跟 W 咖啡，因为这样可以让大家更多人知道有这么好吃的东西跟很多美食。我们有去到了一间庙宇，他们是帕布拉族的，然后他们庙宇之后呢，他们后面会有一些他们摆放他们以前帕布拉族用的东西，就让我了解这些沙鹿的景点美食和图书馆。透过实地的踏查，寓教于乐，让学子了解当地的繁华，手作记录下沙鹿的庙宇文化和社区之美。台中多位新闻都干成张一新采访报道。